卡住了，晓得看断了是吗？是不是断了？一个。这个看见我好多钱了，妈妈你看这会看我好多钱了，哎。 34.8。我10斤了吗34.8斤。怎么没到10呀？你还要切点35，你还吃2两，再吃点水果啥子的。好的，我再消化一些。我要瘦，妈妈，我要瘦喜欢吃苹果吗？啊，喜欢吗？对吗？喜欢吗？妈妈，我跟你说，昨天不喜欢吃这个吗？给你。那切一个。集结了，好的。一喂嘛。怎么喂呀？这么大一个。要噻，哦，切了，又切完了 ，OK， 又切完了。OK， 又切完。有些要集结下去，过来呀。干嘛？坐那边。给你啊。看你。给你。还是可以抓点菜，你放一下。好小哦，爸爸，他的头真的太小了吧，太小了。我那没那么平，我那个，你说话轻。刚起了大嘴巴。我的头。你是说甜的吗？生起不起完不起我那个？再用我起看你头太小了。哦，收起来了。不起不好。白煮嘛，干嘛的？这是什么地方？一个房子吗？小男孩机智公园，是这个吗？欢迎奥莱我河，是公园吗？小男孩机智公园。手起走了。是重庆小男孩机智公园吗？不是，超级不是。我的好大的老鼠呀！我的一个我还真的假的哟？那我们又不会潜水，它在水底下，你能搞吗？他说重庆小男孩机智公园有大地主的老宅在里面。那我们又不会
潜水，它在水底，我们也搞不到吧？潜水艇呢？那个就是一样的。假的。它摔了，烧了，它动。我也跳水儿的。下一季节，电扇开起了，顶上开起转转也打在顶上高头去。哦。飞机可以一个，好热呀！今天是什么天气预报啊？今天30。30分钟时，我在。俺进来那个。不要过来，哈哈。才900个我就完了。我不听话，我们走的，我们出去，今天个带不到。这边坐起。不可以。我不要吹。你想吹啊？就是吹的人不舒服。你这个地方不要吹的我不舒服，让汗流出来好些。潜水挖到金元宝吃一辈子一起嘛。不会潜水呀。老子把我下去。有命有这个，有命挣没命花呀。6月28的，欢迎少年哥，6月间要过去了嘛。下个星期3就立秋了。上午好，少年哥。欢迎少年哥。99吸金啦！吸金今天又要跳1000多个，少年哥。我还有900个。还有900个，好难呐！啊。他说他还想你救他一下，昨天给他扫了1000个，很开心呐。谢谢少年哥。感谢少。电风扇你开了？没有开啊。不能吹，运动了不能吹风。头晕呐，刚刚我就吹了一会儿，这个都很难受，很难受。那不是电风扇对着一直吹吗？你现在？没有啊，我一点风都吹不到，对着你搞噻。你把搞过去对着你自己吹噻。要汗流出来才我吹。们不是坐起热的感觉。我其实这一出去噻。一出去变黄黄的。加油加油，GK 一个加油！还有900个。欢迎鱼妹儿。欢迎鱼妹儿。衣服晒了，晒一下不？晒噻。那个天什么都晒了，晒衣服热火得很。这葡萄好好。欢迎小周哥。怪不得缺少点什么，歌曲都没有放。